眼前这小伙真牛批，居然用钢板就制作出了一款实用的取暖炉，炉子的温度能够达到700度。想想冬天要是在室内放上一个，是不是就温暖如春了？下面手工社就把制作过程分享给大家。整个制作过程非常精彩，并且非常解压，相信看到最后一定让你惊叹不已，明白什么叫做高手在民间。喜欢的朋友记得收藏，以备用时找不到。视频看到这里，整个制作过程已经接近尾声，怎么样？是不是非常的不可思议？赶快分享给你的朋友一起取暖吧！不得不佩服小伙精彩的创意和精湛的手艺，满分100分，你会给小伙多少分？那么问题来了，你认为小伙制作的取暖炉如何？欢迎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。每天分享更多创意制作，谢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记得点赞加关注，下次来了不迷路。